从下面，从下面，黑桃7，方块7，红星的 K， 方块的10，方块4，方5，梅2，红2，方 K， 方圈，梅5，梅花的8，这红星的圈，梅花的 A， 梅花的7，对吧？是不是感觉非常的神奇？当然我们也可以这样玩，随便发几副牌，我马上就可以知道哪一副牌最大，哪一副牌最小。这个魔术非常的神奇，也非常的简单，随时都可以跟我们的好朋友做即兴表演。大家喜欢这个魔术，右下角这里，帮我长按3秒。